能形容，我心中的感觉再也不会有任何的伤心能诉说。当你离我远去以后，为何总是发生在你我之间？不明白美梦醒的为何总是那么早？为什么爱过以后反而不能更长久？是不是真心背后也会藏着些保留？不想面对却又无法释怀的心伤。再也没有任何的言语能形容我心中的感觉，再也不会有任何的伤心能诉说。当你离我远去以后，为何总是发生在你我之间？不明白美梦醒的为何总是那么早？为什么爱过以后反而不能更长久？是不是真心背后也会藏着些保留？不想面对却又无法释怀反而不能更长久？是不是真心背后也会藏着些保留？不想面对却又无法释怀。